总统蔡英文大年初三来到台南归仁分局春节卫冕，除了感谢员警的辛劳付出，也提到最近酒驾案频传，期许员警要严格执法，在春节期间全力降低酒驾案的发生。同时，总统也来到高雄慰劳陆战队九九旅。九九旅是防堵敌军从南部抢滩登陆的第一道防线。春节期间，弟兄们坚守岗位，让国人安心过年。步八连，战力强。陆战队九九旅真的战力强，号称拳头部队，能用以小博大的不对称作战防堵敌军从南部抢滩登陆，是国军第一道防线。春节依旧守在岗位上，蔡总统特地南下卫冕。新的一年，大家都能够持续秉持永远忠诚的队训，以及三不怕的战斗精神，让部队的战力更强，让守护国家的力量更加的坚实。近期不管是三军联合作战训练测考，或是防疫消毒任务，九九旅都展现坚实训练成效跟坚实战力。总统感谢国军保家卫国，默默付出。九九旅也赠送总统有伞绳编织的挂饰，以及刻有勇猛善战的纪念木牌。我自己有这个兴趣，所以就是编了这个幸运的挂饰，祝总统就是新的一年就是顺顺利利。除了国军之外，春节期间员警的勤务同样24小时不休息。总统前往台南归仁分局卫冕，期许大家严格执法，全力降低酒驾案件的发生。我们立法院修法加修，我们酒驾刑法和行政法，提醒我们各位同仁持续的严格执法，尤其是在春节期间，更要全力降低酒驾案件的发生，来共同维护我们的交通。国军守护家园，员警维护治安，过年不休息，为的就是让民众安心。记者综合报道。